兄弟姐妹们早安。早安。感谢主的爱吸引我们又聚到一起，让我们用心灵和诚实，怀着一颗敬畏谦卑的心，一起站立在神的面前来歌唱我们的神。清晨愿我们的歌声能达到神的宝座前。希伯来书13:15，我们应当靠着耶稣常常以颂赞为祭献给神，这就是那承认主名之人的果，嘴唇的果子。外邦啊，你们都当赞美主；万民啊，你们都当颂赞他。我们一起来颂赞主圣灵。当我最后羞愧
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幽谷，也不怕遭害，因为你与我同在，你的杖、你的竿都安慰我，在我敌人面前，你为我摆设筵席，你用油膏了我的头，使我的福杯满溢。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爱随着我，我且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，直到永远。耶和华是爱。耶和华是爱，让我安歇青草溪水边，神领我心尝心中的幽暗，共度每一天。耶和华是爱，在困境中他保守一力，神为我摆设丰盛的恩典，在危难也不改变。这世界主恩与共，他的爱常在我身边，神为我施恩惠，蒙受怜悯，共同度此生。兄弟姐妹们再次站立在神的面前，一起来唱《今天为主活》。心中
失去切莫错过，不怕路径坎坷，一直今天为主而活。感谢赞美我们的主，阿们兄弟姐妹们请坐。